第一次来折武的吗？有没有朋友是第一次来折武的？就麻烦你举个手吧。所以今天都是有来过的吗？这样我可以省下很多台词。对，我还是大概讲一下好了，就是哲学星期五，就是每个礼拜五的晚上这个时候啊，就是会有一群人在那边讨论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议题。其实我们讨论的议题很广，像我们之前讨论过一些关于人权的问题，死刑的存废，或者是关于民主，什么是审议式民主。那我们也会去关心一些很在地的议题，例如说之前讨论过大安的妈祖园区，或者是南投的中心新村。其实哲学星期五就是一个可以让大家去讨论一些平常比较少去注意，或者是大家会感兴趣，那我们都可以把它拿出来讨论。那从今年开始，哲学星期五开始的时间是7:30。对，我不知道刚刚有没有朋友7点来，然后觉得哎，怎么今天人都那么少？是取消了还是怎样？以后我们就是从7:30开始，那大家可以比较慢的吃个东西，然后再过来就是享受礼拜五的晚上这样。那还有人就是那个后面的朋友要不要就是往前坐？就是因为前面的椅子比较舒服啦，可以靠背。没有哦。没有啊，好，那就是为了鼓励大家往前坐，我们今天的自我介绍要从最后面开始。对，就是自我介绍其实是哲学星期五一个很重要的特色，因为哲学星期五是以群众为主体的一个活动。我们虽然每个礼拜五都会请一些很专业的专家或是讲者来跟我们分享一些想法，但是坐在台下的每位群众啊，其实才是哲学星期五的主角。你们可以发表自己的想法跟意见，你们也不一定要完全认同就是主讲者所说的，你们可以很勇敢的跟他们讨论，那发表自己的意见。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自我介绍。我今天会来听这一集，是因为，我之前知道 PH2.5 这件事，可是我一直都觉得这个事情好像离我们没有，就是跟我没什么太大的关系。可是我前一阵子听朋友说才知道，就是，有时候我们晚上会看天空雾雾的，就是那个灯光都太雾雾的，我都以为是雾气，后来我听朋友说，我才知道说原来那个是悬浮，我就说哦，真的很恐怖。所以我今天就是想来跟婷婷了解一下这一题，这样。大家好，我是志工。那我在关爱协会上班，那我觉得这个议题很不错，因为之前 PH 他刚才讲那个我也不知道，所以刚好今天要点我来听看看。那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知道这个东西的？哲武还是？就是关心说PH2.5 这个东西。因为我有去哲武的 FB 看，然后看到这个东西好像还蛮不错的。对，关心空气，因为之前有新闻嘛，在湖尾那个地方就是6、7晚上那边悬浮粒子都很严重。那我想要，可能台湾很多空气污染都从那边中部来。那我想要看看这个跟那个有没有关系这样。好，谢谢。你好，我是来学习的，我叫沈智慧，谢谢。我叫林瑶，然后我是从小坪坐乐过来。然后我们那边有一群人，我们在社团很就是有想要实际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想来了解一下。你好，我叫明哲，那我是路过的，我来路过的，谁要来的？是家眷的意思吗？大家好，我是陈玉芬，然后是那个台中教育大学，然后我们就是系上有这个。是要我们来去报道的。通识课吗？对，通识课，老师在旁边。必修，必修，必修啊！
不是，这样我就放掉。我刚才在想。大家好，我叫 Duke， 今天题目是见树也见林，然后我想说看能不能会那个危害台湾大家那个健康很久的那个第二个点问题，就是唯一的问题，找出解决之道。谢谢。大家好，我是台中教育大学的蔡明浩。十年后，我是台中教育大学台语系的蔡明浩。啊，我今仔是我有时间，所以我过来参加。大家好，我叫吴怡婷，我嘛是对台中教育大学来的。啊，我想要来了解这是什么的。大家好，我是台语金，我嘛是中道台台语的。我嘛未知这这二点五是啥意思，所以我今仔就来参观。大家好，我是陈时，我嘛是中道台台语的。我未知今仔在讲啥，我发电台啊。你也是台语系的吗？那好，不知道你要不要台语跟大家做个介绍。好，大家好，我是那个中国台的老师吼，我先简单甲大家讲一下，因为我以前做华人，还是没吃到过来吃哦。我来台中一当了后，有一边去做电工，啊，迄个电工迄个检查报告出来了，迄个医生叫我过去做复健吼，复健伊讲迄个我的屁股乌无啥清气了，我以前就是想过清气这一台吼，我所以想要来听你们做啥。我们那个苗栗全中学来的，然后我记得我小时候那个常常看天光就是都是蓝色的，可是现在其实看到蓝色的天光机会不是很多，已经在都市里面，所以我想是不是因为这样的。我也是全中学的国医生，然后我平常跟就是在，因为我是住那个台北，然后我是住都市的，所以就我非常讨厌那个就是。都市里的空气，然后来到全中学之后就觉得那空气比较好。所以你平常在台北生活，家里在台北，然后搬来台中住下来了。我也是全中学的学生，我是高一生。我来是因为我想知道它到底对人体的危害有多大一个东西。大家好，我是郭毅，目前是替代在国军台中任职。谢谢。大家好，我是 Happy， 那我今天是专程特地来参加这 PM2.5 的讲座。那因为这个议题呢，我是在很多年之前就有一位朋友告诉我说，他的病人告诉他们有家归不得，因为自己的家乡那边的村民，大家的身体都不好，都有一些疾病。那后来呢？他是说，最主要的原因是在于他们家那个村庄的人，那附近有个火力发电厂嘛。那我就认为说，难道火力发电厂跟他们疾病有直接关系吗？那后来我就直接去寻找了国外的一些医学报告跟一些研究人员的一些报告。后来发现说，原来这问题这么严重，因为燃煤火力发电厂那边会排放，除了PM2.5之外，还会产生大量的汞。还有有一位医学的那个先生还说，还有那个铅，那大家都知道说那汞那个是会伤害我们的中枢神经，那会导致一些病变，包括说像疲劳，或者是说痴呆，或者是说一些精神上的异常问题。那后来我发现说，我们的政府环保署他也知道说，咱们火力发电厂排放了大量的汞，导致说很多的人有健康上面的一些侵害，可是他一直都没有重视这个问题。那我一直在很多年之前就开始写信给环保署，那但是呢，问题就是说他们还是一样不重视。那他们
而且那个美国的环保署他们哦也公布说，燃煤会产生大量的汞，制造人类很多的那个疾病问题。所以我认为说，我特地来这边哦，想告诉大家，这个问题真的是很严重。我希望说唤醒大家的注意，谢谢。我可以问一下吗？环保署有回信给你？有，他有回信给我，但是他的表达都是一些蛮客气的。但是问题是我看到的是他没有真正的去改善。然后呢，而且他也隐瞒资讯，包括说燃煤会产生大量的汞这方面，他们知道，但是他们呢从来都没有告诉人民，然后让那个村庄的人民呢，都忍受了无家可归的那种痛苦，那么他们被迫呢要远离自己的家乡，那这是我感到很痛心的地方。那所以我在这边呢，我是要特地呼吁大家，在我们呢哈，我们还没有跟那个村民一样遇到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就应该要来注意这个问题，因为这个空气污染它是可以飘散到很远的，因为那个村庄的居民，他们是刚好居住的地方刚好是在火力发电厂的隔壁，所以对他们来讲的话，那影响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对，好，谢谢。谢谢你的分享。大家好，我叫高凯杰，然后是因为之前有在网络上面看到说，中部的空气污染在晚上的时候突然整个变很严重，然后我想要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从今天开始。大家好，我叫炳谦，今天大概是第三次来嘛，未来这边就是想多在现实生活中能够真正和其他人来谈论这个议题，因为平常可能和亲戚朋友在聊天，很多都是很就是不会谈到比较深刻的，所以今天才想来。其实哲学星期五另外一个用处就是收集孤单的灵魂。以后大家其实对，就是礼拜五可以多多找一些有兴趣的朋友一起来参加。大家好，我是雨欣，然后上班族，资讯业，谢谢。那你是从哪里得到这个资讯的？我两百多次。好，谢谢。大家好，我是哲鲁施工余晨。然后其实我在冬天的时候很容易鼻子过敏，不知道是不是空气污染有这样的关系。然后在之前有在脸书上看到有粉丝也是 PM 而且粉丝就会，那上面有一些讯息这样子，然后所以想要今天再更深入谈一下。大家好，我也是哲鲁的志工，我是玉花。今天就是我是对这议题就没有很了解，所以是来学习的，谢谢。大家好，我是哲鲁网络直播的志工，然后就是可能如果有看过我们的网络直播的话，大部分都是我负责的啊，谢谢。大家好，我是杨宗宇，然后我也是哲鲁台中的志工哈。那我们今天这个主题叫做见树也见林，那主要谈 PM2.5。为什么我们说见树也见林？就是说，其实我们都每个人的健康都是个人的事情，可是其实有很多人生病的时候，或者是有很多人因为同一个原因生病的时候，我们就要去归咎那些原因。然后这个原因可能不是因为你不注意身体的健康，而是说这个可能是来自于环境因素。那环境因素是怎么造成的？比如就像是这个空气污染的问题，然后造成了今天让我们每一个人在生命当中的健康遭受到危害。那因为我自己是学人权，那其实我们在国际人权法里面都谈到很多，其实健康权它也是一种人权的一个概念。那依照我们2009年在台湾的立法院通过这个两公约施行法，那两个大型的国际人权公约都是我们在台湾里面已经正式施行，也就是国内法。那他在国内法的情况之下，其实我记得没错的话，这个有关于这个健康权的部分是在那个 ICES 的那个 ICES 啊，就是经济社会与文化权利国际公约，它里面的12条里面其实谈的说，这个人的健康权是政府必须要去保障的。那这个要保障是，也就是由我们必须要去追究说，政客的责任的问题，也就是说，
当我们健康受到危害，其实是因为我们没有及时去监督我们的这个政府，或及时去监督我们这个立法者，他们没有透过一个好的一个政策，然后来控制，比如说环境因素，比如说像我们今天要谈的这个空气污染的问题，他没有透过一个好的政策去来去控制这些，然后造成说人民的健康受到了侵害，那也就是一个人权侵害的事件。那我觉得大概我会从这个角度来看这些事情。好，那简单这样来。大家好，我叫廖嘉旭，我是体育了解外的林明志工。我是从上周开始来到周五的，然后我是大陆的学生，然后到台湾来，那算是体验一下台湾风光和文化知识。我是台中静宜的学生，那今天是第一次来泽武，对，希望大家多学习一些事情，谢谢。大家好，我叫季中，然后是那个30几岁，然后就下班从这边来这样子来听听看演讲，谢谢。好，那就把我们就把主持棒交给护树盟的发起人英九了。